店囚室的门窗统统给我封死。我警告你们，如果再有这类事情发生，我把你们全都关里头。过来，来，奶奶，太后圣安。哦，你来了，太傅。近日你都教太子读什么书啊？啊，老臣不过是教太子一些做事的道理。做事的道理？不对，你应该教太子做皇帝的道理。老子说，治大国如烹小鲜，事事不小心可不行。魏婉，你知道我们汉家天子奉行的是什么道理，该怎么做呢？臣浅学，不敢知。你应该教太子多学习老子，那些无用乱人心智的杂书少去看。道之可道，非常道；名之可名，非常名。世间的小道理，那不是大道理；世间的名分，也都不是永远的名分。太后，容臣细想一想。还细想？你连这个都不懂啊？我听说，你近日总教太子读那些个《论语》《礼经》之类的儒书，老太太，我不喜欢这一套。我汉家本以黄老无为之术治天下，推崇的是黄老之道，不是儒道。这皇上竟能选你这老昏人做太傅，既然如此，我近日也要给太子身边安排个人。听太后吩咐。我琢磨着，让吉安去当太子洗马。这个人世家功臣子弟，行事一丝不苟，把太子交给他管，我信得过。梁王回来了吗？回太后，皇上要梁王去城北上渭河新桥跑马试车去了。吩咐庖厨晚些开饭，皇上跟梁王同乘一车吗？回太后，梁王此番入朝，皇上为其单设了驾乘，所以臣与太子今天还有课程，奏请太后告退。什么人？启禀太后，窦婴将军在殿外求见太后，据他禀报，临江王刘荣不幸在中卫署投环自尽了。什么？刘荣死了？怎么死的？他犯什么罪了吗？是因为侵占太庙用地入罪的。刘荣哥哥死了？刘荣怎么死的？是让你吓死的，是你授意杀死的，还是他们为了迎合你的意思生生把他逼死的？娘，朕不会这样，毕竟是自己的亲骨肉。刘荣为了扩建他的宫室侵占了祖庙，
本来嘛，是想教训教训他，打掉他的娇气，没想到他一点委屈也受不了，自杀了。那他给我写了一封信呢？那封信呢？这没见什么信。这关在里面的人，他是不能朝外面递信的。你给我拿来！如果有信的话，那应该是在中尉署吧？哎，春桐，奴才在。去找知都，去问问。遵旨，知都，又是那个知都啊！有他在，我们刘家谁也活不了。要追究，一定要追究。我倒要看看他有多大本事，他也太狠了，敢一手遮天，连我孙子写给奶奶的信他都敢扣。给我把信拿来。父子不像父子，兄弟不像兄弟。中尉至都，请求觐见皇上。皇上口谕，传中尉至都速归中庭反省罪过。臣遵旨。宣周丞相，宣魏齐侯。真是自杀的，他毕竟是皇子，谁敢害他呀？这刘荣虽然有罪，但罪不至死。朕把他关在中尉署，本只是想警戒警戒他。至都，皇上恼他逼死了临江王刘荣，这让他跪哪儿反省呢？